长您好，欢迎您和我们一起来学习书法。那么在今天的节目中呢，我们主要就笔顺的问题和观众朋友一起来做一下探讨。那么在此之前呢，我想就笔画当中的一些问题呢，还要请教一下田老师。田老师，我们一些初学者呢，经常问到一个笔画的力度问题，您能不能给我们解释一下？谈到笔画的力度问题，说来是个抽象的，实际它又是个具体的。首先，它是书家本人的一种肌肉锻炼，虽然在外部没什么明显特征，实际内部肌肉已经发生变化。嗯，经常写字，这个胳膊、执笔，那么都不同于常人。如果不去这么解释的话，书家为什么左手写字？如果左手明显的锻炼，为什么就表现不了力度呢？啊，说明右手执笔是一个肌肉锻炼。我们看有些人写字啊，写字笔颤，拿起笔来就哆嗦，这说明那个手的力量达不到，控制不住这个笔。看笔杆很细吗？轻轻几根毫毛，那是需要力量，因为你要做非常细致的一件事情，所以那个有个力度的实际存在，这是一个方面。另外呢，就是有一个感觉上的东西，书家那种对于笔画的要求，那种感觉在形体上赋予它一种力度感。比如说我们写一竖笔，欧阳询这个竖笔画，两端呢稍粗，中间呢稍细，就给你感到一种力度。嗯，如果两端是很细，中间是一个大肚子，你就感觉这个笔画臃肿无力。所以呢，它这种形体感和笔画本身，哎，通过支笔，通过肌肉上的作用，以及观感上赋予它的那种力度感，这些综合起来，给你一种什么感觉呢？而我们所说的力度，不是平常所说的那种傻力气。你可以拿着笔杆使劲地摁那个笔，你甚至可以把笔杆弄折了它，但是它不出现什么好的有力度的笔画。嗯，就如同拉金壶的人一样，京剧我喜欢拉金壶的人，肌肉发达，胳膊粗，你拉不响那个金壶。看人家琴师呢，轻轻地一拉，却震耳欲聋的响，那都是所练的那块肌肉不一样，而且这个长时间那种熟练，对于这个乐器和我们对于笔墨的那种感觉，那种敏感的理解都是不一样。嗯，所以这些个东西说起来又是抽象的，但实际你仔细玩味，力度的东西还是有一种功夫在里边的，长时间的写会慢慢有理解的。嗯，书法当中有这样一句话，就是力透纸背。嗯，意思是不是就是说从纸的背面也能够看得到这个字迹笔画的力度呢？力透纸背这句话很早就有，最早的出处应该是说颜真卿向怀素请教书法，怀素谈到这句话。嗯，原句是说常欲使力透纸背，这句话就通。如果我们说啊，写一篇字啊，反过来就能也能看到他笔画的力度。嗯，或者说笔的力量直接从正面穿射到反面来，那么只能解释把纸给写破了，因为用力太大，或者墨太阴，或者笔杆的力量太大了，把纸给戳破了。嗯，这就是在反面看到力度。如果单从墨迹上去看反应，这么解释不通。为什么呢？好了，我们用原书纸写可以反面看得见字迹，我们用宣纸写可以看得见。那么宣纸当中还有生宣、熟宣，熟宣写完之后就不明显了。嗯，如果是一张用厚的纸或者铜板纸或者牛皮纸写完，反面看得见字迹，还有没有力透纸背呢？所以这么解释不通。因此把一张字拿起来从反面观察力度，这是个滑稽的，这是可笑的。但是说力透纸背是什么概念？
是告诉你写字的时候心里的有一种欲望，希望自己的笔锋的力度能以反映到纸的背面去，这叫长欲使力透纸背。就说你写字要用气用力，用心去写，而不是说的从反面就能表现力度，不是这个意思。正面看完就足可以了，装裱起来看不见反面了，那么力度从哪表现呢？所以这个力透纸背是一个形容的意思。那好，那我们谈到这个笔顺的问题，我想请问您，我们研究笔顺到底有什么具体的意义？咱们谈一谈笔顺的问题。笔顺呢，实际就是笔画顺序。我们写字啊，要求哪笔前哪笔后啊，先写哪笔后写哪笔，应该有一个顺序。笔顺就是这个笔画顺序的简称。对。至于说到它的这个意义问题，笔顺应该有三个方面的意义，我们粗略的做一个总结。这三方面呢，第一是简洁，简洁明快，这是它的第一个意义。第二个意义是准确，用于合理的笔顺能表现出来的那种结体上那种准确，不被大家误认为是另外的字，这是第二个意义。第三个意义就是行美，或者是它的主要意义，行美。用一种合理的笔顺才使得字迹出来非常的优美漂亮，这是笔顺三个意义。那我们确定这个笔顺的依据是什么呢？这个笔顺的依据呢，应该是说主要是从古代书家慢慢形成的。这个形成的过程呢，那么自从有文字开始，人们就开始注意到它笔顺问题。文字开始书写，大家总要考虑先写那一笔后写那一笔，那么这些东西有些东西是不用研究，大家心里是相通的。比如说我们写个二字，上边一横下边一横，不用讨论不用研究，任何人也不会先写底下这一横。那么这种笔顺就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应该先上后下。那么只要写字的时候有一个规定，先上后下是上下结构的字，那么这就是一个规定。如果写两竖，先写左边一竖，后写右边这一竖，那么又改这个规定，那么书写文字当中应该先左后右。如果是外边有个块里边有这个什么其他的一些这个笔画内容，就应该先写外边后写里边，那么又有一个规定是先外后内。这些规定本来是个自然形成，可是到了汉末以后，楷书、宣书、草书的成立以后，开始变得复杂了。比如说横竖等于既有上也有下，既有左也有右，那么在这时候规定是先写横还是先写竖，那么书家慢慢的掌握到它的规律，应该先写横后写竖。不管是任何有书法家在这个问题上没有讨论余地，说我写十字我先写一竖后写一横，几乎没有。那么这几个规定是书家们慢慢慢慢一点点的渐渐成熟起来的。那么十字是相当简单的一个字了，那么以后的其他的字也逐渐逐渐越来越复杂。比如说一横一撇，一横一撇先写横写一撇，就进入了一个笔顺的高台，马上就明白。而且横与竖之间的交叉必须先写横后写竖，到了横与撇的交叉就未必都先写横后写撇，有的字甚至先写撇后写横。那么对这些个研究，从汉末楷行草成熟时期以后，就逐渐逐渐的形成了一个规律，慢慢慢慢就有了一个规定。那么这二王阶段的时候，这些东西早已经达到了一个完全成熟的时期。那么楷行草不同的书体是不是也应该有不同的笔顺呢？对，应该说是这样，不同的书体应该有一个不同的笔顺。篆书有篆书的笔顺，隶书有隶书的笔顺，草书有草书的笔顺。然而我们所讲到的楷书与行书却是笔顺相近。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有一个基本的掌握，就说是行书呢是楷书的快写，
也与行书有它的啊那个笔画的牵连之处，也就是游丝引带这些东西。根据这些游丝引带，我们更能清楚地看到笔顺问题。嗯，因此呢，书家们对于笔顺问题啊有一个基本的共同的这种认可，形成这个规律。所以我们现在要把这些个规律和书家们共同认可的东西介绍给大家。那我们对某一个字的这个笔顺是不是绝对的唯一的呢？也不然，有些字啊是有两种笔顺。嗯啊，有些字是只有一种笔顺。那么有两种笔顺算不算是一种争议呢？嗯，也不然，有的书家呢写这个字的时候，他可能有两种写法，怎么写都好看，怎么写都简洁。你要知道有些字啊不是两种笔顺的问题，是有人要把它写成若干种，让那些若干种的写法都是不准的，可能只有两种。那么这两种是通过研究而确定下来的，所以有两种并不是说明笔顺的不统一，也是书家们的一种统一，只不过统一在两种前提之下。那么田老师，您刚才谈到这个先横先撇儿还是先撇先横问题，我想这些都是涉及到具体的字，您能不能给我们具体的举例说一说？好的。我们呢现在要举的这些字例呢，是有这么一个出发点，就是说大家经常的，特别在初学者当中，经常是模糊不清的，或者自以为是对的而实际是错的东西啊。如果一点没有争议，就类似刚才我们说的十啊二这些字没有争议，我们举以它作为字例也就没有意义。比如说我们现在向大家说一点关于九成宫李全明这本字帖里边的一些个字吧。比如说九成这两个字都有问题。九字啊，有相当多的人先写那个横方勾，所以这就是错的啊。九字就必须得先写撇儿，类似这样的问题在书家那里没有争议。我们指的这个书家是指的历史上被认可的这些书家啊，那么在他们那里没有争议，九字就应该先写撇儿后写横折勾。我们现在写一下试一试。这样的九字，因为到了这个行书阶段呢，这个九字写起来是很快的啊。比如说我们写一个行书字啊，比如说九啊，这是这个近乎行楷的这种写法。那么还可以近乎到草书的写法，也是这样写，这样拐过来也是九字。所以不管怎么写都必须先写这一撇儿啊。成功的成字也是要先写撇儿的，如果很多人先写横这是不对的。我们写个成字啊，写成字这样的字呢，有一些个规律性的字语，凡是这样的啊，一个偏旁的，都应该先写撇后写横。那么它在碑帖当中有哪些个明显表现呢？假如你遇到一横一撇这样的字，你要看呢，比如说它是撇挡住了横的去路，这样的就应该先写撇后写横。如果你发现是这样的字迹，横长于撇，横把撇的去路挡住，这时候就应该先写横。但是我们看到古碑帖当中所有的这些个字啊，遇到物字这种题型的都要这样写。
先写撇。但是你比如说写一个广大的广字，那就应该先写点儿横啊，再写这个，它这是简写的广字。先写撇的字还有一些，比如说以及的及字啊，包括这个乃字啊，都是一样的啊。或者这个乃字，这些个都应该先写撇儿，但是像这些个初学的时候有时候不清楚啊。我们举这几个例子看一看。嗯，我们再说一下刚才所讲的横与撇相参以后，相交叉以后啊，对了，他应该先写哪一笔？嗯，有的就应该先写横，有的就应该先写撇。比如左右这两个字，这大家经常见到这两个字，左右，左字先写横，右字先写撇。嗯，有的朋友认为这是故意难为似的，都同样的这个笔画，为什么让它笔顺不同呢？我们边演示边讲这个问题啊。嗯，先把这两个字写出来，刘凡，你看到吗？嗯，同样是一横一撇，然而它的接体方法已经不一样了。嗯，不一样是哪方面呢？首先在笔画的长短上就不一样。嗯嗯，你试着说一说。首先在笔画的长短上不一样，另外呢，它似乎这个横撇和下半部的这个关系也不太一样。是，你说的对。嗯，这就是说呢，横啊在左字上表现得很短，撇很长，而右字呢横很长，撇倒短了。嗯，这是什么原因呢？这是因为根据下方的，我们来看看左字的这个下边的形体是这样的。嗯嗯，这样一个形体，而右字恰恰相反，它是这样的一个形体，一个是上窄下宽，一个是上宽下窄，它不一样。因为下方的不一样，上方虽然都是撇与横，安排上的结体也就不一样。因此呢，上边呢，由于结体的不同，笔顺也不同。嗯，这是根据这个圈字的形美问题考虑的。啊，尽管这个字啊怎么写都不会念错，但是从形美角度考虑，从欣赏角度考虑，所以改变了这个字的笔顺。这种笔顺也不是我个人杜撰，就自古以来书家便是有这样一个规定，左字先写横，右字先写撇。那么如果把它简略的概括一下怎么说呢？就是横短撇长先写横，嗯，横长撇短先写撇，应该是这样的规定。那么以此类推呢，比如说有没有的有字也应该是一个啊横长撇短的字，所以也先写这个撇。那么啊，刘涛，你见到过一些行书的写法吗？到这个有字或者右字啊都非常明显的。对，因为楷书不太明显，到行书就非常明显，比如写个有字，这种写法。嗯，啊，再写一遍看啊，这都是在先行这撇之后转旋过来写这个，这个也是这样转过来从这儿翻手。那么左右呢，如果写快之后也是这样，左字就是这么写了，右字必然是这样。还有一些字啊，应该掌握一个规律啊，比如说四点并排
那就要一次性写完，不可以写完三点去干别的，写个别的笔画，这不可以。四竖并排也是这样。嗯，有些字迹呢，我们看一看啊，大家经常不注意，有时是一组的一个性质的笔画就分两次写，有人比如你像这样写，我们写火字啊，这样写，嗯，听懂了吗？就是写完这一点之后就写这一撇，嗯嗯，又写这一小点，又写这一捺。其实我告诉你，上边的这两点是一组，嗯，下边的这个撇捺这是一组啊，所以要把前面两点都一块写完了再写下边的，一二，哎，这是一组，这下边这是一组，应该这样写这个火字。可这个笔势啊，我见到很多人写的不准，这个火字需要提起大家注意，这是一个字。嗯，再向大家说一个字呢，就是经常出现问题的，我们现在的规范字此字不是这样写，但在古碑帖的此字大部分都是这样写的。注意看笔顺，先写这一个一二，因为这个此字上面并列的好几个这样的竖笔，人们就不知先写哪一笔，往往人们都是错误的以为先写第一笔第一竖，其实不然，应该先写这第二竖再写一遍。有些个笔顺呢，你从这个行书当中能寻找到相系，嗯，啊，能找到出处。因此呢，有的朋友们会认为这些这么写究竟是根据什么？啊，我说了，你在行书当中逐渐发现一些个这些个蛛丝马迹，就能够证实这一点。比如说这个火字啊，一到行书阶段就能看到他写的时候这样写，嗯，啊，这不是已经告诉你这些个忧思的牵连，告诉他的去向吗？嗯，那么这此字呢，它是这样写过来的。他心里觉得，嗯，你从这一竖笔挑下的虚锋和这笔写跟这个顺面，你就看到了这个此字的笔顺是这样过来的。而且这些个笔顺，看来这么细微之处呢，而书家们却都是共通的。那好，田老师，那您今天呢，给我们把笔顺当中的一部分内容进行。